东西的时候，你就知道什么叫黏糊了。咱们来简单啃一口。来点 Old Mother。Old Mother 果然很绝。我这个肯定是黏糊王国中的黏糊 king。但是份儿薄。不管是米饼还是粉，欢迎来到欧弟的深夜巴黎。问题不大。哇。